好，我们来关注，你有发现吗？车市同样非常的夯了，尤其在国产车呢，要来拼年底旺季商机了。我们看看呢，包含了和泰、南洋、裕日车还有福特，同样都是产能满载。像最新呢，这个和泰下面的这个 Corolla， 他们的组装生产已经开启了两班制来加班了。南洋下面的 Venue 呢，也是三洋工业来组装生产，而且说现在接待已经超过了预期的目标。裕日车下面的 Sentra 由裕隆来组装，订单超标，甚至也要赶快来追加零组件了。那么这是福特旗下的 Kuga 同步来增人，并且呢也是因为现在增加了大量的产能还有需求呢，也把扩设备都来扩增，就是要来因应现在的车子需求。而很多人特别追求的还有顶级车，顶级车不但追求性能，其实科技升级也很重要。电动车龙头他们之前最酷的就是现在的超大触控萤幕创的先例，而现在其他的德国豪车品牌他们还结合手机，以后只要用手机就能开车。经典双肾水箱护罩搭载 L 型光条头灯，德国豪车品牌将旗下全球热销900万辆的五系列推出小改款，不止导入轻油电系统提升马力，在科技方面更是大突破。手机科技结合 iPhone， 未来出门不用带车钥匙，手机就是你的车钥匙，像我这样子感应一下门把就能够轻易解锁。解锁之后呢，其实手机科技不止如此哦，像我这样放在平台上面，大家以为呢只是无线充电，可不止如此哦，像它感应到之后，我这样启动发动引擎，除了能发动，要代驾时搭配 iMessage 钥匙分享功能，朋友也可以透过手机解锁，数位科技运用上更加成熟。来到内装部分，全车系标配两个 12.3 寸的超大萤幕，抬头显示器也较前一代加大 16%， 用科技抢攻进口豪车市场。五系列我们的年度销售目标大概就是占整体销售的一成，那我们一整年的销售目标目前是预估可以到15,000到16,000之间。名家豪车品牌也不遑多让，新款电动车淘汰传统后视镜，导入数位虚拟版。数位版除了可以克服传统后视镜的视线死角问题，同时也能减少风阻，整合高动态成像技术，可以在各种路面捕捉画面，投射到车门两侧的7寸 OLED 萤幕。说到车辆先进科技，就得提到电动车品牌。电动车品牌全车系导入超大触控萤幕，省掉繁琐的按键，透过萤幕控制车辆内装的一切，甚至还能当平板上网看影片打游戏，科技始终来自人性，而车辆整合高科技也成为未来趋势。山泉许志雄方向 TAP 岛。